位注意前面。准备卖力点，个傻逼！哦吼，我好像看到美女了。哼哼，卖够球啊，赶快准备了。我有点想吃健达出血蛋呢。OK， 我好像看到有人在那边裸奔哦。事情就有趣了。左看右看，上看下来，原来每个女孩都不简单。我喜欢这份工作。快点，我不想死在这里呀！